主料清远意一只，辅料水发香菇乌朵姜15克，香葱20克，油咖喱清远鸡清洗干净斩成块，生姜切厚片，葱白切段，香菇泡好去蒂，一开为二，鸡肉加少许盐料酒盐焗鸡粉腌制20分钟，平底锅烧热，放少许花生油入鸡肉煎至微黄，并起锅放油放姜片炒香，加入煎好鸡块，加入油咖喱翻炒，再淋入料酒加适量高汤，加一汤匙蚝油，焖3分钟即可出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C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